气象署持续发布西北太平洋上第14号台风小犬的海上、陆上台风警报。随着它的靠近，目前我们陆上警报区域增加了新竹，而提醒大家，今天东半部以及恒春半岛的降雨越晚越明显。另外，花东地区、恒春半岛、绿岛、兰屿、西部沿海空旷地区和澎湖、金门、马祖，今天的强阵风也会越来越明显。目前预估它的暴风圈即将接触到我们的花东地区即将接触到。而目前发布海上警报区域是台湾东北部海面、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台湾海峡以及东沙岛海面。陆上警报区域则是宜兰以南的地区、南投以及新竹以南的地区。在晚一点的时候，澎湖也可能会进入到陆上警报区域之内。至于未来的预测，虽然过去小犬台风它的移动的路径稍微有不规则，但是我们预估未来仍然是以偏西的方向移动，而在星期四的时候，也通过台东南端陆地到巴士海峡的几率最高。今天一直到星期五，依旧是最接近我们的时候然后今天、明天2天对我们的影响最为的明显。还是要提醒大家，从昨天开始我们就提醒会有长浪的现象。到目前为止，台东浮标、兰屿浮标、龙东浮标以及澎交屿浮标都已经观测到3到4米的长浪现象。而今天在马祖沿海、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沿海，包括绿岛、兰屿以及恒春半岛，依旧会有长浪的情形。明天随着台风向西移动，除了东半部的沿海、恒春半岛以外，连中南部的沿海和澎湖、金门沿海也会有长浪的现象。海面上风力已经明显增大，基隆北海岸东半部沿海以及恒春半岛已经有5米以上的浪高，其他海面也有3到4米左右的浪高。提醒大家，随着它台风接近，各海面的风浪只会越来越强，尤其离台风中心比较近的绿岛、兰屿、台东和恒春还会有7米以上的浪高。由于台风它的移动速度在过去稍微减慢一些，所以从雷达回波上，首先我们还是可以看到小犬台风，而它的外围的云系甚至它本身的云系环流已经渐渐带来降雨活泼。昨天晚上到现在为止，北部、东北部渐渐断断续续下着雨，大概是10几毫米的雨量在下。我们也可以看到今天降雨回波持续进来，所以今天北部、东北部的降雨会持续。再来，我们也再来看看花东地区，逐渐的有云系已经移近，所以花东地区渐渐开始有下雨的现象。到下午和晚上，降雨会越来明显。再来就是等台风逐渐靠近以后，南部地区的降雨就会比较晚喽。预估今天晚上或明天清晨渐渐开始有下雨的现象。至于外岛的澎湖马祖，甚至中部山区，在今天白天断断续续开始下雨。受影响最大的这个地方，当然还是在宜兰以南、花莲、台东、屏东恒春半岛，另外就是高雄或者是南投的山区这个地方。这次台风因为它的这个风场的环流的范围算是比较大的大概全台湾都会感受到风的这个影响，可能最大也许会到13甚至到15级的这个阵风比较有机会风雨会达到要放台风假等级的这个状况包括这个可能都是比较有点机会的。中台小犬来势汹汹，今天好几个地区已经能感觉到间歇阵雨。气象专家吴胜宇则表示，最快明天暴风圈就会出陆，东半部地区要特别注意大雨情况。按照目前的这个预报路径来看的话，这个小犬台风应该是会继续往这个恒春半岛的方向在移动那过去一段时间稍微有点北偏，但是未来的话方向还会再往西边的方向转折过来。按照目前的预报路径来看的话，它的暴风圈的半径有可能会在明天礼拜3的这个清晨左右开始就会碰到我们这个花东的这个陆地那台风中心继续往陆地靠过来的情况，可能最快在明天的深夜，那慢一点的话，可能是在礼拜4的凌晨左右，它的中心就有可能会在这个恒春半岛登陆。那登陆之后呢，会穿过这个恒春半岛，然后进入到这个台湾海峡最快应该在礼拜4的清晨左右，它的中心就会在台湾海峡这边出来，然后继续的往西移动。那整个暴风圈要脱离台湾的陆地，可能最快要等到大概礼拜4的这个深夜甚至要到礼拜5的清晨左右，它的暴风圈就有机会脱离这个台湾的陆地那陆上台风警报也就会解除。也就是说，它整个影响的时程还算
算蛮长的哦。那按照这个路径上来看的话，受影响最大的这个地方，当然还是在我们的这个宜兰以南，就是花莲、台东，然后在这个屏东哦、恒春半岛，另外就是可能在这个高雄啊，或者是这个南投的山区这个地方，也都会有比较明显的这个降雨出现的状况哦，尤其是在花莲、台东跟屏东哦，很有可能有达到这个大豪雨等级的这个降雨发生的状况，所以这个可能是要提醒这些地区的民众要特别的注意哦。那至于说在风力的这个部分上来看的话，这次台风因为它的这个风场的环流的范围算是比较大的哦，所以说大概全台湾都会感受到它这个风的这个影响。那当然风力最大的地方还是在台东，然后在屏东、恒春半岛、绿岛、兰屿这些地方哦，就是台风直接靠近的这个位置，阵风可能最大也许会到13甚至到15级的这个阵风哦，所以风力的状况也是需要特别的注意。那因为风场比较大的关系哦，即使离台风中心比较远的这个西半部的这个沿海，也都有可能会有10级以上的这个阵风发生的机会哦。那整个风力要比较小下来，大概也是要等到礼拜5哦，就是台风的暴风圈脱离了台湾陆地之后的话，整个风跟雨的状况就会开始明显的减小。北部地区主要是在它的暴风圈的外面哦，目前看起来的话哦，因为它的暴风圈有可能涵盖的位置包括这个宜兰以南，然后苗栗以南的这个位置哦，所以说北部地区刚好会落在它的暴风圈的外面。我们主要是受到它外围环流的这个影响。那风向上来说的话是比较偏东到有点东北风下来的这个情形哦，应该也还是会有这种一阵一阵的这个比较大的这个风力的这个情况。那降雨的话比较会偏向在东边哦，也是在雪山山脉的沿线这个位置上，雨量看起来比较大。那平地的部分可能受到的影响就会相对比较小一点，它的风雨的感受是会比较一阵一阵的这样的这种情形哦，跟这个花莲、台东、屏东这边比较密集的这种强风豪雨的状况是比较有点落差的。如果按照目前的预报上来看的话，因为明天礼拜3它的暴风圈应该就会有机会碰到这个陆地了哦，那风雨是会逐渐的加大的，所以我们比较需要注意的可能是在礼拜4的这一天哦，因为礼拜4这一天，它的中心刚刚通过台湾的陆地，然后要出海，它的暴风圈还是涵盖了这个大半个台湾哦。那风雨比较大的地方，应该还是在东半部跟南部地区哦，这个可能是比较有机会哦，风雨达标，然后会达到要放台风假等级的这个状况哦，包括这个花莲啊、台东啊、屏东啊，甚至到高雄这些地方，可能都是比较有点机会的。台风已经离开，它可能到进入广东，然后就减弱了。那再来的话，就是北边的东北季风会增强，所以连假上看起来的话，可能在迎风面的这个区域上会比较天气会比较差一点。那整体来看的话，可能迎风面这几天，连假这几天大概都是比较容易下雨的状况。那中南部大概是云量比较多的这种天气哦。那温度上来讲的话，如果东北季风再增强的话，可能就会比较有凉意，就真的会有比较有秋天的那个感觉出来。所以如果连假如果要去一些户外活动的话，需要特别注意些什么？基本上如果是迎风面的地区的话，大概就是要注意降雨的状况，可能在北部啊、东北部、东部这些地方，下雨的机会看起来还蛮高的哦，所以应该都是要注意的，携带要带着雨具。那过了台中以南之后，天气会比较好一点。那温度的部分的话，在北部可能也会感受到比较有凉的这个感觉。如果再加上下雨的话，这种秋天的感觉应该是会蛮明显的，所以要注意的那种温度的那个变化的情形。